吃的10道特色美食，最后一道11人都爱吃。第一道，注意看，把大虾放在豆腐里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小朋友特别爱吃的美食。首先把嫩豆腐一分为4，摆入盘中，新鲜的大虾去掉外壳，再从背上划一刀，然后放在豆腐上。碗中打入2个刚下的蛋，搅匀打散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能不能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我？非常感谢。鸡蛋液加1.5杯温水，搅匀再淋入豆腐里面，水开上锅蒸5分钟，千万不要蒸太久。热油爆香葱花，浇在蒸好的虾仁豆腐上，再淋上1勺生抽。这样做的虾仁豆腐鲜香嫩滑，大小朋友都喜欢吃。放假有时间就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二道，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热门菜品——椒盐猪扒。酒店里卖一盘128，自己在家里做只需几块钱，记得收藏保存哦。8块钱1斤的梅花肉，先切成2厘米的厚片，然后浸泡到啤酒里，因为啤酒里的蛋白酶可以软化肉质，这样煎起来才能鲜嫩不柴。空碗里打上2个剖腹产的笨鸡蛋，搅匀打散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2000多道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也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红心鼓励一下吧，辛苦您了。泡好的梅花肉，加上葱姜丝，1勺生抽，少许的蚝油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上半袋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吃过很多家，还是他家的味道更好。现在下单9块9就有6袋，非常的划算。用它还可以做椒盐排骨、椒盐鸡翅，都非常好吃入味。抓匀后腌制20分钟入味，最后加上1小勺干淀粉，半勺食用油，口感会更加酥脆。锅中油热，把猪扒下锅煎，全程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切的时候一定要忍住口水，因为实在是太香了。喜欢您就点个赞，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注意看，豆皮卷上火腿肠，用牙签串上，就能做出过年时候孩子们都爱吃的美食。马上过年了，一大家人聚餐，给孩子们做上这道菜都会抢着吃。首先准备1张豆皮，放上火腿肠，像我这样卷起来，依次插上小牙签，改刀切开。1个红心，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会开心的睡不着觉。麻烦您帮点亮小心心支持一下吧，辛苦您了。锅里多放点油，下锅中火慢炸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捞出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撒一层这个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，现在9块9就有6袋，还包邮到家。平时用它做椒盐虾、椒盐鸡翅都非常好吃，撒点葱花、芝麻拌匀即可开吃。就这样做的豆皮火腿卷，好看又好吃。快过年了，赶快收藏给孩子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做梦都没想到，把牛奶倒进大米里搅一搅，出锅就是一道流传近1000年的传统小吃。相信我，每一口都是大大的满足。首先准备500克大米，洗净后浸泡2小时，接着倒入破壁机里，加入2盒牛奶，选择果蔬键打成细腻的米糊，接着倒入盆中，加入500克面粉、1勺白糖、5克酵母粉，用筷子搅拌成像我这样的面糊，后盖醒发40分钟。准备个柠檬，切片备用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好吃又简单的美食，喜欢您就点赞留个关注吧，下次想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。醒发至2倍大，用你老公的小手充分搅拌排气。平底锅不用刷油，把面糊倒进去，用铲子调整下形状。煎至冒泡时撒点自己喜欢的干果，这里一定要开小火慢慢煎，确保熟透可以淋上点热水，扣盖焖1分钟即可。是不是十分简单？这样做出来的奶香大米饼软糯可口，不油不腻，又饱腹又健康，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你一定要记住啊，要是孩子想吃牛肉了，周末放假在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香嫩入味，做法就像烧开水一样简单，看一眼就能学会。9块1斤的牛肉先切成丁，再切成条，收入碗中，加葱姜、料酒、盐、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，再来1勺淀粉，左手戴上手套抓匀腌制10分钟。这时候准备2两牙签，用101度开水烫一下，再用我这样的手法把猪肉串起来。锅中油烧至6成热，下锅炸，一定要开中小火慢炸。不知不觉已经连续分享了863道详细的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都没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支持一下吧，拜托您了。炸至微黄捞出，锅留底油，放姜蒜、青铜椒、洋葱碎炒出香味，倒入牛肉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半袋这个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吃过很多家，还是他家的味道更好。现在9块9就有6袋，非常划算。用它还可以做椒盐排骨、椒盐鸡翅，都非常好吃入味。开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牙签牛肉简单方便又解馋，好吃到连牙签都不剩。喜欢你也点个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以后要是吃饭没胃口，你就做这个下饭菜，又香又下饭，做法也简单。先把辣椒切成丝，油热下鸡蛋，给它炒出滑散备用。另起锅加蒜末豆豉炒出香味，再倒入青椒，小火翻炒炒至辣椒断生。我每天都分享一道家常菜，你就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再倒入鸡蛋，调味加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，翻炒至入味就可以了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赶紧收藏试做吧。第7道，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全网很火的椒盐鱿鱼新做法，楼下饭店一份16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也就10几块，建议收藏保存哦。5块1斤鱿鱼，去皮改滑刀方便入味和成熟，斜到45度切，不要切断，
这样会卷得更加漂亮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做菜小技巧，今年这个视频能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支持一下吗？非常的感谢您。加姜葱、料酒和胡椒粉，抓拌均匀，腌制5分钟入个底味。挑取姜葱，倒掉多余的料汁，有条件的下的蛋黄，放入1勺淀粉，再次抓拌均匀至粘稠状。6成油温，小葱冒大泡的时候下入鱿鱼，微炸30秒至鱿鱼表面微微焦黄成处备用。锅底留油下青红椒、洋葱煸炒出香味，倒入鱿鱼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半包大厨按配方比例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现在9块9就有6包，平时还可以用它做椒盐排骨、椒盐大虾土豆都非常的好吃。最后放点香芹，快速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椒盐鱿鱼，椒香四溢，喜欢您就点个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8道。告诉你呀，鸡胸肉买回家一定要试试这个孔膜鸡胸肉，鲜香滑嫩，做法简单又好吃。将鸡胸肉切成像我这么大小的块，孔膜切成4瓣备用。鸡胸肉加料酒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盐和胡椒粉，1勺淀粉，抓匀腌制10分钟。最后淋上食用油锁住水分。锅中油热，下入大蒜，煸炒至微微焦黄，倒入腌好的鸡胸肉，把鸡胸肉划熟，然后倒入孔膜，给它炒熟炒软。最后撒点迷人的小葱花即可开吃。做法简单，鲜香滑嫩，好吃还没负担。第9道。你可要看好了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鸡心新吃法，外面饭店卖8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需几块钱，记得收藏保存哦。8块钱2斤的鸡心，去掉油脂，中间切开，用刀拍一拍，然后把鸡心浸泡到啤酒里，因为啤酒里的蛋白酶可以软化肉质，这样鸡心的口感不会很硬，同时还可以去腥。空碗里打上2个品种的笨鸡蛋，给它搅匀打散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2000多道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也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红心鼓励一下吧，辛苦您了。泡好的鸡心凉水下锅，焯水1分钟就给它捞出来，用温水给它洗净，最后攥干水分。锅里油热，把鸡心直接下锅，小火慢慢的去炒，一直把鸡心炒的表皮焦香即可。加上一些配料，好吃的关键加上半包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吃过很多家，还是感觉他家的味道更好。现在9块9就有6包还包邮，用它去做椒盐排骨、椒盐大虾都非常好吃入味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。快速的翻炒均匀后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鸡心鲜香入味，特别好吃，喜欢你就点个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0道。水煮肉片大家都爱吃，自己却总是做不好。今天分享一个简单的家常做法，切好的瘦肉加蛋清、生抽、地瓜粉，充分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放点油抓散，肉片更嫩滑。油热，放入葱姜蒜辣椒1勺豆瓣酱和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开后煮2分钟，捞出料渣，加盐鸡精，1勺生抽，老抽上色，再放入自己喜欢的配菜，煮熟后捞出放在碗里，开小火均匀的下入肉片，肉片煮熟后再轻轻推动几下，连汤带肉倒入碗中，放蒜末、葱花、花椒、辣椒粉，1勺热油，激发出香味。喜欢你也收。